新款攻略型网游的发布会上，科技新贵许林渊在接受采访时因一双含情的桃花眼冲上热搜。大家讨论的重点从游戏本身转移到了他超脱大众的那张脸上，尤其是听说这款游戏的图标 SHAN 是他的挚爱后，记者们都沸腾了，羡慕甜美爱情的同时，不停提问许林渊他是谁。他闭口不谈，到采访最后，记者也没有放弃，笑着发问：许总，有什么话想对您的挚爱说吗？许林渊愣了神，在闪光灯下他眼角湿润，那双桃花眼微微颤动。新婚快乐。他神色平静，眼神中夹杂着不易察觉的濒临崩溃的绝望。什么新婚快乐？哇塞！身边的丹丹打趣地拍了拍我肩膀。闪闪，你家许总看着挺高冷，其实蛮浪漫爱，结婚纪念日都当新婚过呢。真是这样吗？看着视频里许林渊深情的眼眸，我脸颊一下红到发烫。我陪了许林渊8年，把他从倒霉青年的颓废气质熬成了现在的事业有成的高贵清冷总裁。8年前，我们一起进公司实习，他是我搭档，初时稚嫩的大学毕业生。他眉眼低垂，碎发浅浅地遮住那双桃花眼，嘴唇微抿，让人忍不住捉弄一番。他看我的眼神却满是不耐烦。而现在，他以我的名字做新网游的图标，提起挚爱时，眉眼间的爱意一览无遗，满是温柔和眷恋。今天是我们结婚第2年的纪念日，我摸着小腹窝在沙发上，准备等他回来，第一时间告诉他我怀孕的消息。然而，我等来的却是许林渊的死讯。他醉酒驾驶撞上了都市传说中可以穿越的龙纹柱，他执念这么深的死去，是穿回了哪里呢？没想到突如其来的离别竟是毫无准备的。我在丹丹的陪同下处理了许林渊的后事，他立了遗嘱，死后要把所有财产捐出去。不知道为什么，这些天我出奇的冷静，看到丹丹红肿着眼睛，对着许林渊的一向咬牙切齿，却还要硬着头皮安慰我的样子，我甚至还有点想笑。葬礼结束后，我接到了律师的电话。许太太，许先生名下有一处公寓，不在捐赠范围内，有时间您可以来处理下。公寓在最繁华的市中心。我推开大门，被眼前的一幕震惊到说不出话。客厅到卧室都摆满了画像，笔触细腻，像是斟酌了很久后的温柔刻画，色彩考究。画像里的人也因克制浓烈的爱意显得栩栩如生。那是林珊，我们实习公司公认的大美女。8年，我从未在许林渊口中听过她的名字，竟然不知道他对她的心意隐藏得那么深。我跌跌撞撞地上前几步，撑住桌子。桌上整整齐齐地摆放着几个密封的玻璃罐，里面分别存着一颗棒棒糖、一瓶苏打水、一个带着小雏菊的发圈。玻璃罐上一丝灰尘都挂不住，一看就是经常爱惜的擦拭。林珊曾经随手扔掉的东西，他视如珍宝，而我亲自为他挑选的结婚戒指却仍在旁边，跟废纸和折断的铅笔放在一起。我的心脏一抽一抽的疼，热泪顺着脸颊流下，滴落在桌上。我强撑桌子坐下来，自虐般的翻开笔记本，见证了许林渊长达8年的暗恋。实习学习组开始的第1天，他收到了来自隔壁邻座甜美小姐姐的一颗棒棒糖和一个友善的微笑，仿佛一抹夏日艳阳照进他冬日凛冽的内心。那是被家暴被追债的阴郁少年收到的第1份不掺杂质的善意。他从此沦陷，想把他关起来，想占有他，想让他只对自己笑，可又舍不得将如此明媚的他拖入黑暗。SHAN 不是闪，是山，是他为他送上的新婚礼物。从头翻到尾，提到我的只有寥寥数笔。搭档管得太宽，很烦。结婚了，有点懊悔，但还是要对他负责。我怕他打2份工太忙给他带的早餐，我为他赶走讨债的恶人，我拉着他逃出疯批父亲的加害现场。我这么多年的陪伴，他只字不提，让他念念不忘的只有当年林珊张扬肆意的笑脸。他笔记本的每一个字都像是在我心上的切割。我双手抵住桌边，呼吸逐渐加深，泪水奔泻。房子里的空气还滞留着他喜欢的木质香。我开始反胃，有些人就是贱，不值得可怜，不值得被爱。我掌心抚上小腹，他不配我为他生孩子。我正要起身，门口传来响声，2个人影推门进入，是许林渊的朋友萧竹
和林山。萧竹红肿着眼睛，嗓音沙哑。这处公寓是林渊留给你的，你曾经是他晦暗生命里的小太阳，当初他挣扎着差点抑郁的死掉，看着你的笑脸和画像才一点点坚持下来。林山错愕地看着这一切，双眼蒙上一层水雾。他被提拔到董秘后，本来不用再来学习小组了，只是为了多看你一眼，才每天专门路过8楼。说到这，萧竹才看到书柜后的我，他一愣，随即厌烦地皱眉，你怎么在这里？出去！他快步上前，用力地推开了我，赶紧滚，不要脏了林渊唯一清静的地方。如果不是你死缠烂打，他怎么会沦落到现在这样？被他推了一个踉跄，我小腹隐隐作痛。我站稳，反手甩了他一个巴掌。跟我有什么关系？我从来没强迫他跟我谈恋爱，跟我结婚，是他自己又贱又怂，不敢跟林山表白，又不舍得我的支持付出。林山带着哭腔的声音突然响起，他没有收到我给他发的表白信息吗？我和萧竹同时愣住。你说什么？学习小组结束前的团建，我给他发的消息，但是他一直没有回复我。说到这里，他苦笑一声，再抬眼，眸中带着一丝丝的怨恨。是你吧？他狠狠地瞪着我。是你嫉妒我，所以趁林渊醉酒，把我给他的消息删了。是你让我们错过了8年。如今阴阳两隔，我并不知道这件事，但萧竹信了。他咬牙切齿地朝我扑来，我肚子重重地撞向了桌角，剧烈的疼痛感袭来，鲜血顺着大腿流了下来。我眼前一黑，晕倒在地。再睁眼，我正拿着笔记本，身着工作服，带着实习工作牌，站在杂物室门前。杂物室内，青涩的许林渊斜靠在墙上，额前碎发遮不住他清冷的眸子，眼神中带着一丝厌烦。公司质子沈赫懒洋洋地坐在他对面，神色闲散。看见我，他眉尾上扬，嘴角扬起一个漫不经心的弧度。哟，这不是咱公司的优秀实习生吗？怎么不放心他？我只是找他谈谈心吗？沈赫是别的公司老板的孩子，自己的孩子不舍得搓磨，送来朋友公司磨练，跟我们一个学习小组，顽劣得很。我手上的笔记本触感不是假的，不像是梦。我顿时手脚冰凉，恨意翻涌，手上的笔记本砰地散落一地。我面无表情地关上了门，然后转身就走。身后传来门被猛地推开的声音，许林渊步伐坚毅地快步走了出来，带起一阵风，只留下一个匆忙的背影。干嘛逃走啊？我就是请教下业务知识。沈赫边嘀咕着边把我掉落在地上的笔记本捡起来，顺手递给我。不用谢。我有种熟悉的感觉，整理好笔记本，快步追了上去。会议室门口，许林渊愣愣地看向正在和同事嬉闹聊天的林山。夕阳透过大楼玻璃折射在许林渊的身上，照出一个光晕，柔和唯美。他目光温柔坚定，又带着一种不可置信，仿佛陷入一场不忍清醒的梦。我的心慢慢沉下来。他的行为气质不像是从前那个唯诺的倒霉青年，更像是那个8年后沉稳从容的科技新贵。许林渊也重生了。傻愣着干嘛呢？沈赫上下看了看许林渊，用肩膀撞开他，走进了会议室。会议要开始了，别在这挡着。我循着记忆找到了我的座位。这个会议室是我们学习小组的专用教室，周围的同事都在专心研究资料。我随手打开我的笔记本电脑，盯着做得详尽漂亮的表格发呆。重活一世，我绝不能再走从前的老路。我头脑逐渐清醒，心情也一点点平静下来。许林渊既然重生了，估计也不想跟我再扯上关系，这辈子我们两不相交。他想做天做地随他去，我得离他远点，免得他死的时候血溅我身上，恶心。正想着，许林渊的声音突然响起：白闪闪，你把项目的运营报表发给我。我抬眼，什么？他目视前方，连看都没看我，神态疏离，似乎是没发现我行为与前世的不同。也是，他现在满心满眼都是林山，早忘了我曾经为了他做过什么。林山听到我们对话，转过头来，抱歉道：不好意思，是我跟许林渊借做好的报表看看，他说你做得更好，所以才来找你借啦。他笑意盈盈，让人不自觉地生出好感。可惜这一套对我没用，不给，等下我还要用。不是要用，
而是单纯的不想给。林珊笑容一僵，他的搭档萧竹看不下去，回头对我，白闪闪，你作为小组组长，帮助同事是应该的，怎么跟你借个报表学习学习跟要你命一样？赶紧发过来，林珊找你要，是看得起你，别不知好歹。他声音有些大，周围的同事都看了过来。林珊脸上的表情透露着失落，看我的眼神却藏着几分不屑。一旁的丹丹朝他们翻了个大白眼，拿出扇子摆开架势开喷，你少在这里道德绑架，我们闪闪辛辛苦苦做的报表凭什么给你们这些白眼狼？怎么，你能力差，你骄傲是吧？眼看着他们要大吵一架了，许林渊连忙出声打断，行了，别吵。然后转向我，声音放缓，语气坦诚又认真，白闪闪，林珊她关于运营类的知识薄弱，只有这方面提起来，才能过入职考核。我定定地看着他，心里酸楚。后面的话他没继续说，但我知道，许林渊前世入职了这家世界500强的公司，他希望林珊能跟他在同一个公司上班。短短10几分钟，他就已经规划好了他们的未来，我却从没被他如此认真地对待过。我们结婚后的第1周，他就安排自己出差，几个月回来一次，也从不主动联系我。原来不是不会，是不爱。我目光低垂盯着桌面上爱心的贴纸，手不自觉地在扣，为自己的8年陪伴感到不值。许林渊却认为我是在犹豫，他像是突然想到了什么，浓密的睫毛忽闪着扫了2下，心里了然。你帮林珊提高业务能力，我就每个月去你家吃1次饭。他语气里带着高高在上的施舍，怎么重活一世，好好的人话都不会说了。我终于忍不住了，抬眼与他对视。我是什么很好欺负的人吗？我是做了什么让你觉得我会答应你？许林渊表情片刻有点空白，正想着说点什么，人事经理突然推门走了进来。他拿着一沓文件夹，告知我们一届实习生学习小组有一个报名参加直通董事长秘书部考核的机会，综合考评加入职考核都通过才能直通。前世许林渊就是通过这次的选拔入职了董秘部，而我没有参加。我和许林渊同时举起手，他略带诧异地看向我，似乎不明白我为什么做出了跟前世不同的选择。白闪闪，你也要报名吗？林珊向我投来不可置信的眼光，他声音轻柔，但像是在嘲笑我自不量力。人啊，最重要的就是有自知之明，你的综合考评努力去个运营部就不错了，跟许林渊比，你还是差很多吧，别到时候连运营部都不会要你，就糗大了。还是说你只是想引起谁的注意呢？他瞟了眼专心听他讲话的许林渊，话中的意味不言而喻。他怎么就确定我不行？前世我不想参加，是不想跟许林渊争，让他的。他家庭困难，打2份工，如果入职董秘部，工资高，可以不用那么累，就算打2份工，也能赚更多，快些走出困境。哪成想他入职董秘部后，还一直在往8楼学习小组这里跑，浪费时间，为的是看一眼林珊。想到这，我淡淡开口，你太闲了，可以考虑下一份工作。你一个综合考评垫底的人，有什么资格评价我？林珊瞬间红了眼眶，眼见心上人被欺负，一直沉默的许林渊突然发声，他也是好心劝你，你怎么听不出好赖话？快给林珊道歉，想要引起我的注意，用不着用这种可笑的方式。他语气冷漠，那前途当儿戏白闪闪，你别太幼稚。真是无语，他是有什么大病吗？我都懒得搭理他，举手示意正在看戏的人事经理和指导老师。领导，我要换小组，旁边有狗叫，影响我学习。经理和指导老师看出了端倪，虽有些为难，还是同意了，因为目前只有1个小组还缺人。我随即加入了吊车尾的小组，坐到了沈鹤旁边。他们小组人都随和，没有那么多的勾心斗角，只是业务能力不如其他小组罢了。我收拾着东西，余光瞥见林珊正微微往后靠，乌黑的长发散落在许林渊桌子的笔记本上。许林渊眼眸低垂，愣神地看着，眼神克制又虔诚地轻轻拾起一缕秀发。我翻了个白眼，当初我们刚结婚第1晚，他就去了客房睡，说我的头发掉在他的枕头上，他嫌恶心。我恶心？他真以为他的白月光是什么干净的圣女吗？没有许林渊，
我这一天过得出奇的舒心。下班了，我被同组的同事留下教了他们一些业务技巧。回家的时候，天都黑了，小区里亮起了路灯。前面几个遛狗遛娃的阿姨边走边闲聊着。听说了吗？警察去了7栋，带走了那个赌徒疯子，说是因为打老婆打孩子，真是作孽啊！他孩子报警给抓起来了，听说是送精神病院了，抓起来好啊，他家算是解脱了。他家小孩也不容易，还要他爹还债，我脚步一顿，我家在9栋，而那个赌徒疯子就是许林渊的父亲。前世他经常发疯殴打许林渊，把他打得身上都是暗伤，毕竟他还要靠儿子赚钱。我上班的包里一直带着药，帮他处理伤口。我不是没提过帮他报警，但他拒绝了，嫌我多管闲事。看来这一世他决定不再忍了。没走几步，我就看见了瘫坐在长椅上的许林渊，他额头上渗出嫣红的血，显得一张脸苍白的有些病态。周围灯光斑斓，冷风吹起他凌乱的碎发，我猝不及防对上他一双无措的眼。我移开视线，面露冷色，转身准备走。闪闪他开口叫住了我，紧接着他像是突然意识到什么，神色又恢复了以往的疏离感。你怎么在这？他犯什么病？我嫌晦气，连忙加快脚步。他却嗤笑一声，沙哑的声音从背后传来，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是来当救世主的，你最喜欢在别人最狼狈不堪的时候高高在上的施以援手，你以为这样我会喜欢你？恰恰相反，我最恨你这副伪善的样子。我愣住，意识到他说了什么以后，我气得浑身发抖。他就是这么看我的，我对他的喜欢，对他的关心，在他眼里就是高高在上的施舍，是伪善。我过去8年爱的就是这么个善恶不分的蠢货。你错了。我深呼吸，努力让自己的语气变平静。我不是来当救世主的。随即转身向前，左手抡圆狠狠甩了他一巴掌。我他妈是来落井下石的。呸！白眼狼！打完，我狠狠地朝他翻了一个大白眼，转身就走，只留许林渊呆呆愣在原地。自从上次打了白眼狼一巴掌，整个人都舒服多了，神清气爽。在公司时，我们也会默契地装成陌生人，偶尔能听到他和林珊的消息。他为林珊熬了几个大夜，设计了一个工作学习软件。他为林珊和公司领导谈判对抗。他为林珊骑车去10几公里外去买新出炉的甜品糕点。从前我让他帮我倒杯水，他都嫌我事儿多。果然，真爱就是不一样啊。对此，我心如止水，甚至还想骂一句蠢货。曾经我爱许林渊，不只是因为他超脱大众的皮相，还因为我慕强。我爱他聪明又清醒，冷淡又脆弱的美强惨人设。但现在想想，如果我走他的路，我不会比他差。我可是科技大学高材生，那还慕什么强？我自己就是强。离开许林渊后，我的生活逐渐步入正轨。单单嫌弃许林渊小组里面乌烟瘴气，也加入了吊车尾小组，每天缠着我学习业务技能。看到我为了董秘职务考核准备的学习资料，沈赫不知道抽什么风，一改往日吊儿郎当的做派，跟着我和丹丹一起追业务能力，开始钻研项目。3轮综合考评，他挤进了前10。他父母意外地请我和丹丹到他家吃一顿家宴。席间，他妈妈热络地跟我们聊天，亲切地拉着我的手要认我当干女儿，却被一旁的沈赫拦住。他双手插兜，姿态散漫。妈，你想跟他更亲，有别的方法呀，不是只有认干女儿这一条路。我装作没听懂，垂头逗弄桌下溜达的小猫。他太可爱了，只是不爱理人。难道我是招这种高冷疏离感重的生物吗？我一下沉浸在了这种自我贬低的情绪里，神情茫然。沈赫看见我盯着猫咪发呆，担心是我抗拒他妈妈话的无奈，伸手拉我起身。好了，吃差不多了，我家阳台能看江景，走。我对江景不感兴趣，阳台空气倒是清新，尤其看到一株小叶子的植物，手不自觉地触碰到了叶子，叶子竟然缩了起来，好可爱。看，植物都有正向反应，而有些人不却蠢得不会。入职考核将近，我开始紧锣密鼓地进行我的综合技能提升计划。许林渊逐渐淡出我的视野。再次和他碰面，是在公司楼下的便利店门口。我是去给组员带零食，刚走进便利店，
就看到站在门口的那道身影。许林渊垂着脑袋，眼尾泛红，看上去像急了一条丧家犬。而便利店的门半开着，上班时间，店里只有店员在忙，里面清晰地传来了他和朋友的谈话。林珊，你竟然还敢跟他玩，吃他给你的东西，他爸可是个赌鬼加疯子，谁知道他身上是不是有潜在的狂暴脏病毒。说着，他朋友一脸嫌弃地翻着白眼。别这么说，什么病毒不病毒的？林珊的声音悠悠响起，是基因好吧？你看他整天沉着脸，应该多多少少也沾点他疯子老爸的基因，不过没关系，玩玩而已。他朋友恹恹地说道，你是这么想，但他好像很认真，为了养你，听说他打3份工啊，笑死，可真够舔的。蠢的吗？随便撩撩就上钩了。林珊轻蔑一笑，对了，在他面前可别说这种话，装的老实点，他还是需要别人的崇拜的。这条小疯狗我还没玩够。许林渊拎着蛋糕的手微微颤抖，亲眼看见白月光跌下神坛的感觉不好受吧？真是活该啊！听到林珊这些话，我也想明白了，以他的性格，前世他压根就没给许林渊发过表白短信，他那么说只是为了污蔑我，激怒萧竹，伤害我。这一世，我不想再参与他们的狗血剧情，转身想走，却被许林渊死死地拉住手腕。放手！我挣脱不开，被他拖到便利店后面，他发疯般地将我抵在墙上。清澈的桃花眼，此刻已被恨意填满。我家的事情是你传出去的，白闪闪，现在你满意了？你就这么喜欢我，喜欢到破坏我跟他的感情，不择手段。听到这话，我气得用膝盖狠狠地顶开了他。朝夕相处了8年，就算不爱也有基本的信任吧。不过幸好，我对他已经没有了任何希冀。我冷冷地开口，许林渊，你想发疯也找个好点的理由吧，你自己入职介绍的时候自己说的，你忘了吗？喜欢你，你想屁吃。林珊说的对，你还真是个蠢的。出乎意料的，许林渊没有反驳，仿佛有什么信念在一寸寸瓦解。他脱力地靠着墙，慢慢瘫坐在地上，面部也逐渐地皱在一起，狰狞又挣扎。我居高临下地看着他，心里莫名的畅快。这种亲眼看见爱慕的白月光在眼前被刺自己的感觉，我很理解。毕竟我当初推开那个公寓门的时候，也是这种心情。还真是风水轮流转。他发丝凌乱，神色落寞，垂着头一动不动地靠在墙上，像是一块被打碎的美玉，孤寂又凄美。我细细观赏着他绝望的表情，恨不得拍下来，心情不好的时候拿出来笑一笑。忽然，眼前的人突然发出笑声。呵，是真的疯了吗？我听到他近乎失声的呢喃，是我错了，我不该。这一瞬间，我突然明白了，许林渊是聪明人。这段时间，他并不是没察觉到林珊的异常，只是前世的8年里，他对那个虚幻的美好幻境倾注了过于浓烈的感情，所以他一直在自欺欺人。如今滤镜以一种残忍的方式被打破，他不敢相信，不想承认自己为了这样一个人，信了都市传说，献祭了自己的生命，因此他就把责任推到我这个无辜的人身上。我看着他红肿的眼眶，冷笑一声，不论前生今世，你许林渊还是一样的怂包。我不想看他后悔颓废的死样子，毫不犹豫地转身就走，只留下他在那里又哭又笑。墙角的阴冷正好配他此刻的神情。我可没许林渊那么蠢，重活一世，我可不会在不值得的人身上浪费时间，把自己搞得不人不鬼。我早就建议父母投资了一些在未来成倍翻涨的产业，还把丹丹的业务能力提升了一大截。没有入职到这间公司，是丹丹前世的遗憾，这次他可以如愿了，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那天之后，听说许林渊和林珊闹得很不愉快，不过这跟我无关，唯一跟我有关的是，他不再围着林珊转了，开始专心搞项目，开始卷我了。毕竟他前世参加过这场考核，题目多少都记得些，我只有比他付出更多的努力才能赢过他。丹丹和沈鹤察觉到了我的异常，两人默契的没有打扰我，反而很配合的增进了小组项目的进度。考核是一场笔试加面试，结束当天，我走出公司，阳光透过树叶洋洋洒洒的铺晒在路上，我坐在长椅上，像一只慵懒的小猫，舒适美好。答题过程很顺利，
我终于可以松口气了。沈鹤提着3杯冻柠水，和丹丹一起在门口等我。他朝我招了招手，向我走来，碎发被迎面而来的夏风向两边吹分开，露出了额头，少年气褪去了，略显成熟。第一次看到他这副模样，有点陌生。我反应过来，快步迎了上去。他低头把冻柠水递给我，俊朗的眉眼褪去了以往的散漫，整个人专注又温柔。走，请你们吃饭。吃完饭，我们去了很久没去的游乐场，疯玩了一下午，好久没有这么开心过了。重生以来，我的精神一直紧绷着，今天终于感受到了久违的轻松，仿佛所有的烦恼消失不见，一种奇异的感觉从毛孔渗入血液，唤醒了我死气沉沉的细胞。我好像真的活过来了。等入职考核成绩公布的日子里，是我最清闲的时候，学习小组的项目也稳步成熟。我每天都被派去给沈鹤和丹丹买午餐。一早，丹丹就吵着要吃公司北门的咖喱虾饭，于是我提前出发了去买，绝对的任劳任怨。回来的路上，看见了一个熟悉的身影，他左臂的纹身亮眼，一个漂亮的头像和一个 LIN 的字母。我跟他擦肩而过，听到他说：“宝宝放心，欺负你的那个小子已经被我好好的教育了一顿。”他带着3、5个小弟，大大咧咧地上了商务车。我突然想起，这位是林珊的混混前男友。刚到公司实习的时候，他来接过林珊。我不明所以的拐进旁边的巷子，在垃圾桶旁边看见了满头血迹的许林渊。呵，原来被教育的是他。教育的好啊，花臂大哥立大功。我跟他好像真的相克，不然怎么他倒霉的时候我刚好都在，并能给予最精准的嘲讽。我看着躺在地上狼狈不堪的许林渊，抬起脚准备从他身上迈过去，却被一只冰冷黏腻的手死死抓住了脚腕。还能动，好可惜，怎么没把他打残？他眼神涣散，好像分不清现实和梦境。闪闪，你又来救我了，松开你的脏手。我嫌弃他对我的任何触碰，但他抓得紧，我一时竟挣脱不开。于是我弯下腰，一根一根地掰开他的手指。他睫毛轻轻地颤动，目光定定地看着我，眼神里带着令人厌恶的怀念。闪闪，不要再欲擒故纵了，好吗？我给你一个救我的机会。从前是我识人不清，到如今才明白，只有你对我才是真心的。你别闹了，我们和好，好吗？我一愣，他怎么还能说出这样的话？他是还没发现我也重生了？怪不得，他的心思都在林珊身上，又怎么会发现我的异样？我可从没遮掩这一点，只是他自以为是地认定我还是从前那个对他不离不弃，能无怨无悔地陪伴他8年的白闪闪。我的所有异样，他看来不过都是我的欲擒故纵，是想吸引他的注意力罢了。可真够自恋的。我对他失去了耐心，丝毫没有犹豫地站起身来，一脚踩上他另一只手。他痛呼一声，抓着我脚腕的手松开了。我又一脚狠狠地跺在他骨节分明的手指上，看着他额头渗出的汗珠，淡淡开口：“许林渊，重活一世，你怎么还这么怂啊？一点长进都没有。”他瞳孔骤然紧缩，面色愈加苍白。闪闪，等等你也。我可懒得跟他多说一句，松开脚就离开了。我还是照常的上班、下班，等入职考核结果。晚上加了个班，帮丹丹他们做项目的最后结尾。回家的时候飘起了雨，雨滴又细又密，空气中有股湿腻腻的味道，潮湿的气息挥之不去，让我有些心烦意乱。我正要进楼道，突然看见一个熟悉的身影站在楼下，正抬头望着3楼的方向。那是我家的阳台。那个人没撑伞，就定定地看着我家的方向一动不动。我壮着胆子走近一看，是许林渊。呵，真是晦气。隔着雨帘，我看到了他那双浓到化不开忧郁的眼眸。见到我回来，他下意识想凑近，却被我嫌恶的态度刺伤，整个人愣在原地。闪闪，对不起。雨水一滴一滴砸在他身上，仿佛要砸弯他的一身傲骨。这么久，我终于等来一句道歉，但现在我已经不在乎了。我攥紧雨伞柄，知道了，滚吧。他没有动，安静地站在原地，眼眶通红。那天我喝了很多酒，我以为我永失挚爱，但车撞上柱子的那一刻，脑海里却只剩下你还在家里等我。林珊只是我记忆力化不开的一抹颜料。
你才是我的真正爱的人。我冷笑一声，爱我？爱我还在重生后第一时间就去找林珊。你给林珊买了那么多次新出炉的糕点，我过生日你却连家都不回，更不用说买个蛋糕了。你管这叫爱？我努力地平复要爆发的心情，许林渊的脸色愈加难看。渣男、贱男，人可能都会走不出白月光的困境，但这不是他伤害我的理由。许林渊绝望地抹了一把脸上的雨水和泪水，声音更像是被哽在了喉咙里。闪闪，我知道你恨我，但是我们相伴8年，一起走过风风雨雨，你再给我一次机会，我们重新开始，好吗？我刚平复下的心情瞬间被点燃，前世压抑许久的愤怒和委屈一下子冲上心头。你有什么资格要求重新开始？你也配？呸！我恶狠狠地盯着他。我最后悔的就是在你身上浪费了8年的青春。你为他画了一屋子的画像，彻夜不回家的时候，你考虑过我的感受吗？你立遗嘱捐出去所有财产的时候，你为了你白月光酒驾献祭撞柱子要实现穿越的时候，你有想过我和孩子以后怎么过吗？许林渊在我不停的言语炮轰下，头越垂越低，却在听到最后一句话的时候，猛然抬头，不可置信地看着我。孩子，我们有孩子了，男孩女孩，多大了？他无措的脚步往前一步，又退了回去，眉眼间褪去了茫然和懊悔，多了一份初为人父的喜悦。片刻后，他突然意识到了什么，刚勾起的唇边松了下来。我也不知道，我淡淡的开口，说出的话却异常残忍。我刚怀孕1个月，就被你的白月光和好兄弟给害死了。其实我也不知道我死了没有，不过是想刺激下他，扎他的心。许林渊听到这里，终于绷不住了，捂着脸蹲了下去，喉咙里发出呜呜的哭声，在雨夜里有点瘆人。我越过他走进了楼道，透过阳台看着楼下失声痛哭的许林渊，只觉得痛快。蛮好的，痛苦的不该是我一个人。许林渊离职了，我直通入职了董秘部，真是双喜临门。直通考核结果公布下来的时候，丹丹想去找许林渊炫耀，可惜找不到人。吊车尾学习小组在丹丹和沈鹤一起的努力下，冲到了第2，全员都入职到了自己满意的岗位。除了沈鹤，他提了离职，毕竟是富二代，回家还有家业继承。这段时间的磨练和进步，他好像找到了自己人生要努力的方向。他走之前跟我说，想跟我一起工作，未来携手共进。我可是入职了世界500强的公司，直通到了董秘部，前途一片光明，以后自己创业未必不可。他想撬我，实力还远远不够。虽是这样，但看见有人为了能跟我共谋发展而努力上进，我还是很感动的。于是反手给他定了一个目标，他能自己从底层爬到高管，我就考虑去他公司。沈鹤咬牙切齿，白闪闪。我头也不抬的又增加了条件，2年内。许林渊离职了，我直通入职了董秘部，真是双喜临门。直通考核结果公布下来的时候，丹丹想去找许林渊炫耀，可惜找不到人。吊车尾学习小组在丹丹和沈鹤一起的努力下，冲到了第2，全员都入职到了自己满意的岗位。除了沈鹤，他提了离职，毕竟是富二代，回家还有家业继承。这段时间的磨练和进步，他好像找到了自己人生要努力的方向。他走之前跟我说，想跟我一起工作，未来携手共进。我可是入职了世界500强的公司，直通到了董秘部，前途一片光明，以后自己创业未必不可。他想撬我，实力还远远不够。虽是这样，但看见有人为了能跟我共谋发展而努力上进，我还是很感动的。于是反手给他定了一个目标，他能自己从底层爬到高管，我就考虑去他公司。沈鹤咬牙切齿，白闪闪。我头也不抬的又增加了条件，2年内。再次听到许林渊的消息，是几个月后。他捅了林珊和萧竹一人10刀，刀刀不致命，2人进了 ICU， 至今还昏迷不醒。警方找了他3天，活不见人，死不见尸。公司的同事和领导都震惊于他的残忍，只有我知道，他那里就是个疯子。警察找了他的同事和朋友问话，我也在其中。从警局回到家，我掏出钥匙想开门，突然被一条带着浓烈刺鼻味道的毛巾捂住了口鼻，我瞬间失去了意识。
再醒来，我发现我身处一个酒店的顶楼，双手被牢牢地绑在椅子上，挣扎不开。许林渊背对着我，站在大楼边缘，不知道在想什么。冷风吹过，吹起地上的沙粒，我心中升起阵阵的绝望。察觉到身后的动静，许林渊缓缓地转过身，小心翼翼地点燃了桌上的蜡烛。我这才注意到，他不知怎么把这么大的餐桌搬上来的，上面摆满了我爱吃的菜。许林渊坐在我旁边，他精致的脸一半被烛光映得猩红，一半隐入黑暗。他在玩什么？你想干嘛？我努力地甩了甩昏沉的头，冷冷地跟他对视。他唇角勾起一个温柔的微笑，平静的眼神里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疯狂。闪闪，你忘了吗？我还欠你一个结婚纪念日啊！狗屁的纪念日！他真是疯了。我定定地看着他，放了我吧，你带着我躲不了几天的。他像是没听到我的话，自顾自地给我盛了一碗汤。这是我们第一次过纪念日，我做了你爱吃的鸡汤，尝尝。我听不下去，不耐烦地开口打断。许林渊，你失忆啦？需要我帮你回忆下吗？他端着鸡汤的手顿在空中。我们结婚2周年纪念日的当天，你借采访的机会深情表白你的白月光，为了他抛妻弃子，献祭自己的生命，去自杀，求一个穿越再遇见他的机会。想起来了吗？我语气里尽是嘲讽。他瞬间红了眼眶，他伸手将我搂在怀里，下巴抵着我的头顶，轻轻地吻了下我的发丝，半撒娇地哄我，闪闪，今天我们好好过，不要提这些不开心的，好吗？这么多年的相处，他太知道怎么让我消气了。从前，只要他朝我撒撒娇，我就会心花怒放地奔向他。可现在，我只觉得恶心。我一脚踢向餐桌，红酒瓶一个不稳，倒在桌上，暗红色的液体洒了他一身。他不理会，也不生气，只是抬手轻抚我的脸颊，目光沉沉地看着我，像是要把这一幕永远地印在心里。没多少时间了，闪闪，他嘴角还带着一丝微笑，眼神平静的可怕，深色的眸子里透着疯狂。什么时间？我不安起来，下意识地想远离他。别怕，我不会再伤害你了。他注意到了我的动作，露出一丝苦笑，语气苦涩。我压根就不信。远处突然传来警笛声，我瞬间松了口气。在警局问话的时候，我主动要求在身上安装定位器。独自一人回家，也是为了引出许林渊。他俯下身，亲吻我的额头，感觉在做最后的告别。我听到他轻叹，闪闪，我们怎么就走到这个地步了呢？还不是你自己做的。如果他没有对林珊念念不忘，如果他从一开始就不怂，担起家庭责任，或许我们现在就会是幸福的一家3口。可惜没有如果，幸好没有如果。刺眼的几束白光照向楼顶，我努力地眯着眼。下一秒，许林渊身上聚集了几个红点，他站起身，不舍地望着我，一步一步往后退。我抬头对上他的视线，他的目光没有半分惊讶，神情甚至带了几分解脱。那一瞬，我汗毛倒竖。我突然意识到，他知道这是警察和我设的局，而且他根本没打算逃。推到大楼边缘的时候，许林渊停住了，他冲我露出了安抚的笑，平静又绝望。闪闪，我用自己给你赔罪。凭什么？我疯狂地叫喊。许林渊，你给我站住！凭什么他可以一了百了？我不想他这么解脱，我要他在的余生都在监狱忏悔。闪闪，我爱你。顶楼的冷风吹来了他的轻语，也吹乱了他的碎发。他向后一仰，恍惚间，我仿佛回到了那个夏日的午后。空气潮湿闷热，会议室里的空调不在线，指导老师拿来2个风扇。我拉着他坐在了离风扇最近处，风吹起他的碎发和我的长发。他歪着头躲我的长发，定定地看我，耳根微红，嗓音清润。闪闪，你是不是喜欢我？实习期结束，我们各自去到不同岗位。丹丹去了公司核心部门销售部，给公司输送血液。用他的话说，这是最锻炼人的岗位，1年等于别人的3年。我明白他想早点赚足第一桶金，做个独立女性。他经常出差，我们偶尔会在共同的假期才能小聚一下。沈赫在自己家公司进步迅速，但是经验不足，犯了不少错。我给他发了我最新的做项目计划书，
并不涉密，把他气得3天没理我。萧竹和林珊的伤势太重，成了植物人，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醒，自然公司养不起，辞退了。董秘部的工作忙碌又充实，我接触了很多管理层和各部门协调的工作，对一个公司的框架和业务都了解得比较全面。比起前世，确实更优秀了，累了点，但是很开心。毕竟，开心是最难得又神奇的能力。虽然前世艰难又痛苦，但这并不妨碍我重新爱上这个世界。工作第3年，作为公司优秀员工，我获得了去分公司担任拓展新业务经理的机会。在我还在犹豫要不要借这个职务的时候，丹丹和沈鹤找了过来。白小姐，有兴趣一起携手共进，一起共创未来吗？沈鹤笑得弯弯的眉眼，递上最新的商业企划书。你当总经理，我当你副手，还有我来打通市场。丹丹气定神闲，干了2年的销售，气质果然不同。初夏的空气中暖洋洋的，我们成了新型合伙人，未来可期。白小姐，有兴趣谈个恋爱吗？我家的含羞草，你随意拨弄。